彰化县113年度县长杯公务人员桌球赛18日在县立体育馆展开，来自县内中央国营事业单位、县议会、县府局处、各机关学校、乡镇市公所及退休公务人员等桌球好手齐聚一堂，火热开打。公务人员是咱的国家一宝哦，平素时非常用心地为咱的关情、为咱的地方的这个来拍拼。那当然，伊的身体嘛是爱来照顾。咱的选择到咱的这个乒乓球，就是讲伊呢两个人就会使开始来做这个相关的运动。那而且他有团队的一个这个精神哦。那这一次特别谢谢我们桌球协会，我们张景坤主委，伊来给咱顾班哈、来承办这样的一个活动。那我们这次总共有41队，那将近500多个选手一起来共襄盛举。那其中呢，我们还有4队是属于退休的一个这个公务人员哦，那一起来做相关的一个比赛。那我相信哦，一定非常精彩，而且呢，最主要是鼓励大家都要来运动哦。那县长啊，本身呢喜欢打桌球，所以啊，在这个桌球的推动上啊，彰化县可以说啊，比别的其他县市啊，县长都还要用心哦。那我们身为彰化县的桌球主委啊，也在县长的交代之下哈，我们每一年的这个活动的举办啊，都能够让每一个队伍越来越多。那我们希望达到以球会友，让所有的公务人员借由桌球的比赛，大家都能够彼此的磨练锻炼身体。今年县长杯公务人员桌球赛共有41支队伍报名，近500多名参赛选手，不分老少，以球会友，强健体魄。王县长期许大家退而不休，生活充实，大家都能动出健康，享受精彩人生。公益频道黄诗婷彰化采访报道。